大家好，今天我们来拆解这个提示 tooltip。这提示呢，就是说我们鼠标放在每一个 bar 上面的时候，它会弹出一些提示性的一些信息。那么我们看看如何通过代码来实现。代码实现呢，也主要是分为3步。第一步，先要把这个 tooltip 这个东西要定义出来。第二步呢，定义出来了过后，我们就要把它实例化出来。然后第3步呢，就是把它绑定到这一个 bar 的鼠标移动、进入和退出的这个事件里面去。要定义的话，我们还是要定义到这个数据接口里面。然后类型呢，是一个 Visual tooltip date， 是一个数组，因为我们可能要放好几对儿。同样的，我们需要把它引入进来，等于 Power BI 的扩展的引入进来。好，我们定义好了就要实例化，就要在这边实例化。实例化如何去实例化呢？我们来看一下要实例化哪些，定义它。我们看看在这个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它显示的名称和它的值。那么实例化我们主要是实例这2个，还有其他的一些信息，我们主要是实例化这2个。它的显示的名称从哪里去取，显示的值从哪里去取。那么我们可以进入到这个数据视图里面，数据视图进入到我们这是类别有一个 source， 你看 source 这里面有一个 display name， 就是显示的名称，然后它的值呢就是它，然后这个里面呢，这个获取的这个值里面也有一个 source 里面也有一个 display name， 完了过后它的值呢存在 values， 那所以说我们就去取它们这个值。那所以说我们就定义这边要有一个逗号 tooltip， 第一组呢，我们就是要显示它的名称是 display name， 名称是谁呢？是我们的这个 category source 点 display name， 是它。那么它的值呢 value， 逗号 value 呢是我们的取它的 value， 我们要带入这个缩影，然后它的值呢我们转成，因为这个类型，因为它的这个类型是 string 型，所以说我们要把它转成 string。这是我们第一对儿，就是把名称取出来了。那么名称我们对应的值也要取出来。那所以说它的值呢，值显示的名称就是 values 点 source 点 display name， 它的值度量值是取哪一个 value values 点 i。 这样我们把这个 tooltip 定义出来了，内容也放进去了，我们可以把它打印出来看一看。我们可以打印出来调试一下 log， 我们打印 view mode， 保存，
这边刷新，然后按 F12，我们就把这个数据就取出来了。然后我们进去第一个 tooltip， 你看 tooltip 就有2个，分别是部门名称是生产部，这边的值呢是180。那所以说我们的值已经获取到了，获取到了过后，我们就需要把它绑定到这个 bar 的这个事件中，绑定到鼠标的事件中，那所以我们这儿是 click， 我们后面再注册鼠标的事件是有进入、移动、退出。那么我们有进入，我们先看进入这个事件，定一个匿名函数。这边代码相对比较固定，我们要获取 mouse 等于第3的 mouse svg 的这个节点，然后呢，我们 x 呢就等于 mouse 0， y 呢等于1。好，我们现在就是 host 就把那个服务 tooltip 那个服务就调出来，让它显示。显示的内容呢 ，date item 呢是等于 tooltip 我们定义的这个。这个呢是等于 category， 坐标呢就等于这个坐标，然后还有一个这个等于，我们定义成 false。好，我们保存，这边刷新一下。鼠标放到上面就是生产部、市场部这个已经放进去了。但是我们的那个值没有显示出来，只是把部门名称显示出来了。这个员工 ID 的这个值呢就没有显示出来。没有显示出来，我们肯定是在构造这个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出问题了。这个呢，这个 values 这一个是一个 number 型，不是字符型。那么它要转成字符型，字符型的话，我们把值取到过后，调用它的 toString， 这没有，然后保存，这样的话就把它的值取出来了。我们来刷新一下，这样的话我们就能看到部门的名称和员工的 ID。我们员工 ID 呢，就是可以改成员工数量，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就变成员工数量了。这就是这个 tooltip。在我们的那个桌面端，它在名称，就是说在这个名称和值之间有一个冒号。那么其实这个冒号的一个添加，我们是在这个地方，就是在这个地方可以去构造，就是把它值取出来了过后 ，display name 后面给它加一个冒号就行了。这是一些小的一些细节，这个细节改起来简单所以说我们就演示这个冒号应用状态下的冒号就添加了。但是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只有一个进入的一个事件进入的事件，还有这个移动的事件，鼠标移动的事件，还有退出的事件没有。
那所以说我们可以先注册一个退出鼠标，退出了过后，这个就让它消失。进入到我们的代码，在我们有进入事件，那么再注册一个 out， 然后同样一个秘密函数。我们进入的时候是 show， 那所以说退出的时候呢，就是 hide， 就是让它要隐藏了，要隐藏。这里面2个属性呢，让它马上隐藏。还有一个这个呢，也等于 false。我们保存，刷新一下。好，这有进入、退出、进入事件、退出事件。但是我们这鼠标移动的时候，我们也想让这一个提示窗口呢跟随着我们鼠标移动。那么所以说，我们还需要一个鼠标的移动事件 move， 同样秘密函数。那跟进入是一样的，但是我们的事件就不是 show 了，就是 move。我们保存，刷新一下，这样我们鼠标在移动的时候，那么我们这一个提示窗口呢也跟着在移动。当进入的时候它就会出现，鼠标退出的时候它就消失。那么这就是咱们这一节关于 Tooltip 这一个工具提示的这个功能的拆解，也是比较简单。我们首先要去构建，要把这个 Tooltip 构建出来。它这个是类了，就是它。然后定义了过后，我们就要去把它的值给它构出来。这个值构出来的话，就是我们去取这一个在数据视图的这个窗口里面去取值。在数据窗口里面去取值的这样一种方式，是我们在代码开发和调试过程中经常要用到的。也就是说，我们要去哪里取数据，或者是我们那个值对不对，然后再结合着这一个这种调试的这种方式，我们把这一个工具提示的这一个属性构建出来了过后，就把它绑定到这个 bars 的鼠标事件中，就是鼠标的进入、退出和移动事件里面去。这样的话就能实现我们的工具提示的这一个功能。那么关于这一块呢，我们这一节就交流到这里。下一节呢，我们来进行一个属性的设置，这个相对内容也是比较多的。我们下一节再见。